站。哇，好多哦！好看起来吗？对，这个好还行吧。好可爱哦。OK。我也没这样子。哇，看起来超好吃的哎！他说我们可以开车上去。正在散步的人们，等等，下面赶快！啊，你要看几个人拿回去。这个碗本来要给小班的，不过他有应该会来跟我们录影。常伟的。是个让人美感。超级像饮料。
那个啊，穿五颜六色的校服的啊。没有吗？这拿起来。这是开单，这不是晚餐哦。是啊，这是下午茶对不对？放了吧？这是下午。哇，没吧？好吃到爆。天哪！好啊，好色情啊，好痒。不要拍，不要拍。是这样，我想，我就这样教。好。哎，这个算。那他算了。掉。哇，这么多啊！哦。那就放在那个，或者是去约打游戏的时候想到就用。那你就拿桌面那个刷毛或是一下子就全部都准备粉抹掉，那这样就会不够。他刚脚架把它加在他脚上，啊，我都没有感觉。然后一直在抽。